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10月14号。今天的经文是119篇诗篇119篇第97节到104节，耶利米书第26章第16节到24节，提摩太后书第2章14节到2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蒙嘉许。在礼拜3的读经分享中，我们提到了受差遣。受差遣的主仆必须要一五一十地传递上帝的旨意，无论上帝的旨意是平安的应许，或是传递惩罚的预言。如果受差遣的人不愿意忠心的传讲，怎么能够蒙上帝的悦纳？怎么能够成为上帝眼中所赞美那一位好又忠心的仆人？至于那一些假传上帝旨意、传递不实言论的，更是上帝口中的假先知。怎么能够成为忠心的仆人呢？能够得到上帝的赞美或是嘉许呢？我们在礼拜1谈到了假先知示玛雅，他对先知耶利米的控告，意图使耶利米先知在那一些耶路撒冷的祭司们的面前被治死。到了充满了这个偶像的雅典城的保罗呢，他更是不畏惧当地的政权、哲学家的控诉，他们两位呢都忠心的服侍上帝，宣讲上帝真实的话语。耶利米在面对听到了他的预言宣讲后，包围他的这些以色列人，因为他们这样控告耶利米说，他攻击了圣殿的话语，他们主张应该将先知处死，并且他们在这之前已经将一位忠心的先知乌利亚，就是基列耶琳人示玛雅的儿子，他们从埃及逮捕他，送回了约雅敬王的面前，并且处死了他。都是因为以色列人他们不愿意听上帝的先知之预言。上帝将要使圣殿耶路撒冷被毁，城里的人将要灭亡的事情来告诉他们。圣经说，当时有一个基列耶琳人示玛雅的儿子乌利亚，这个人跟耶利米一样，奉上帝的名说预言，攻击这个城和这个国家。约雅敬王连同他的士兵和官员，听见了乌利亚的话，就想杀他。乌利亚知道这个阴谋，惊惶地逃往埃及。约雅敬王派雅各波的儿子以利拿单率领一批人到埃及，逮捕乌利亚，把他押解到约雅敬王面前，王就处死他，把他的尸体丢在平民的坟地。但是上帝借着沙番的儿子亚西干保护了先知耶利米，使耶利米先知得以脱离死亡的威胁。因为耶利米的忠心，他传递了上帝的旨意。圣经记载说，上主差
我来宣布这些咒诅圣殿和这城的话，你们都听见了。你们要悔改，服从上主你们的上帝，这样就会取消原来要加给你们的毁灭。至于我在你们手中，你们认为怎样待我才算合宜公正，那就怎样待我好了。不过你要知道，如果你们杀害我，你们和这城以及城里的居民都要偿付杀害无辜者的血债，因为我是由上主差遣来警告你们的。也因此，有犹太人的官员还有群众，就对这些祭司和先知们说：这人奉上主我们上帝的名向我们说话，不该处死。也正如上帝经常对他的仆人说的：不要怕，只要信。上帝也对耶利米说，在呼召他的时候，耶利米啊，你要准备好，把我命令你说一切的话告诉他们，你不要怕他们，不然我会使你在他们面前更加胆怯。保罗在给提摩太的劝勉这样说道：你要提醒大家，在上帝的面前郑重地劝诫他们，不要在言辞上争辩，那是毫无益处的，只会腐化听的人。要努力在上帝面前做一个经得起的考验、问心无愧的工人，正确地讲解真理的信息，要远避荒唐无稽的空谈，因为这一类的谈话使人远离上帝。他们所谈的是那样的腐蚀肌肉的毒疮。这些人当中有苏米乃和腓利图，他们离开了真理，竟说复活的事已经过去了，因而他们动摇了某些人的信心。可是上帝所建立那巩固的根基是不动摇的，这个根基上刻着主所认识属他的人，又刻着那自称为主的人必须弃绝邪恶。苏米乃和腓利图离开了真道，说了异端之说，竟然说复活的事已经过去，而动摇了某些人的信心。保罗要提摩太非常正确地讲解真理的信息，引导众人的信仰能够走在这个正道之上。保罗更明白地指出上帝的工人之品格。他说：你们不要像少年人意气用事，要跟那些心地纯洁、祈求主帮助的人一同追求正义、信心、爱心和和平。要弃绝那种愚拙无知的辩论。你知道，这种辩论往往会引起争吵。主的仆人不可争吵，他应该和气待人，殷勤善导，处处忍耐，用温柔规劝敌对的人。也许上帝会给他们悔改的机会，使他们认识真理。这样，虽然他们被魔鬼抓去，被迫顺服了他，他们也会警醒，从他的罗网中挣脱出来。诗篇119篇97节到104节，我多么爱慕你的法律，我整天不断地思想它。
你的命令时常在我的心里，使我比仇敌更明智。我比我所有的教师更通达，因为我思想你的教诲。我比老年人有智慧，因为我遵守你的命令。我远离了一切邪恶的行为，因为我要顺服你的话。我没有离弃你的训诫，因为教导我的是你。你的训言多么甜美，在我口中比蜂蜜甘甜。我从你的法律获得智慧，因此我憎恨那邪恶的行为。求主帮助我们忠心的服侍，成为上帝口中值得赞美、好又忠心的仆人。求主帮助，不要使我们软弱，要坚定的跟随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